我是菲菲。现在的话是大家听到的声音是还没有接麦克风的。我们现在拿到一个包裹，就是麦克风。这个是之前我那个原来大家在问汤的时候也发现了，我拍视频我的录音是有一定的问题的，包括电流声啊，这个也是比较大的，而且听得不清楚，杂音多。所以这个我跟他们厂家反馈了以后，我把我买的然后退回去了以后补了个差价，然后他们刚好12月份有一个新的那个话筒，我现在呢先把它拆出来，我们先插上去看一下，体验一下那个收音效果是怎么样的。那我们先开包吧。这个是他们那个最新一代的 S900。之前我买的也是比较简单一点的，就是直接插上去了以后就可以直接来用。我们先插上去，然后我们再讲一下这个情况吧。这个就是配有一个这个线是接手机的，还有那个其他耳机的那个设备吧，就是一个线，然后说明书。我买的是一拖一的，就是一个是接收器，一个是那个发声的。我看一下下面还有什么，还有一个这个是卡住那个手机的，这个应该就是那个线吧，我看一下。因为我现在是在户外，也是为了方便有更好的环境。这个是一个数据线。它原来这种手机接头，我前面买的也是他们家的，那个是500多块钱，这个是899，一拖一的。现在已经简约到只用2根线了。我先把这个插在这个相机上面使用，看一下那个情况。这个是话筒，试一下。打开它就有这个面板。喂，哦，看这个已经有这个声音这个出来了。我们先接上相机看一下。Hello， 现在听起来是不是声音会更加清晰了呢？现在它这个已经有了一个液晶的一个面板。同时收音的话，它会更加清楚。我讲话的时候，它有这种直接可以展示得到有这个声音的一个音量条吧，可以这么讲。还有它的一个电池电量啊，这样子看得更清楚。因为我这一块是做那个户外旅游自媒体的，经常的话是在户外遇到一些环境会比较吵啊，或者是声音杂呀、风大之类的，所以我一定要用麦克风。如果不用麦克风的话，我整个音质就会受到影响。现在我们有新的那个设备更新了以后，我们仅此对它的一个使用的一个感受而已。就是做自媒体的收音一定很关键，所以好的话筒是很需要用到的。我们现在就测试一下，因为它这个距离会比较远，那我就一直讲话，看一下它的距离能够达到多远。因为我这边我也不知道能达到多远，实际上我就想测试一下，如果是直线的距离应该都还好。原来呢，我用那个话筒2-3米，声音就听不见了。然后现在大概的距离应该是有20米左右吧，应该是有的。其实也还好了，毕竟我不是做专业的一个测评的，所以我就觉得这个东西对我好用，我觉得好用，我就分享给大家。我之前也买过有一些话筒更加小巧一点的。为什么不好用呢？因为它不能够直接连接相机，或者是直接用手机里面的自带的一个拍摄的软件，它需要额外下载一个拍摄的一个第三方的软件才可以接纳使用。所以当时我就退了，我就选择了他们家麦拉达的另外一款。但是呢，可能是在1/1000中的一个可能，我当时收到的话筒一开始用的时候还是 OK 的，但是后面可能使用的情况
可能不是太理想，也出现了一定的问题，所以我回馈给厂家，然后厂家也给我出了一些解决的方案，我觉得这个售后还是很 OK， 很值得认可的。回头我们听一下音效，还是很不错的。这个话筒的标的一个距离是50米，刚才我们走的大概是20米，那我再继续往后面走，走到50米的左右，然后我们看看能不能够收音更清楚。我现在是一个奔跑的一个倒退的一个状态，然后我再继续走，走到第3根柱子的时候，看看应该在这个位置，应该差不多是有50米了，看到我了吗？然后我再试着继续走远一点点看一下，嗨，然后我会奔跑着回去看一下它那个收音的一个效果是怎么样的。现在我是一个奔跑的一个状态，回头我们看一下，听一下声音怎么样。OK， 我回来啦。刚才呢是直线的距离，我现在是想测试一下有障碍物阻挡的情况之下，它的收音还会不会更好？我就往车外边去试一下，然后我会找到一个车躲起来。哎，看不到我了吧？我躲在车的后面。来，我们再测试一下。我是一个小秘密，小秘密。我唱了一首歌，那我再回去。Hello， 我又回来啦。有没有刚才听到我在车的后面唱了一首歌呀？其实总体来说，我觉得这个话筒性价比还是很高的。它这种就有一点像那个罗德的，跟罗德的差不多。但是罗德的价格基本上要比它贵，差不多1倍的价格。如果按照性价比来说，这一款话筒其实我还是觉得很推荐给大家使用的。那我今天的分享就到此结束啦。